前几天老同学聚会，有人爆料说班长张爽九月份就要去北京人大读研了，大伙听了都很惊讶，因为班长他结婚四年，孩子刚三岁，按说现在正应该是家里忙不开的时候，怎么还有功夫去上学呢？后来去天津，刚好张爽在家，就约他出来聊了聊，也顺便问问他到底是咋想的。见面后啊，发现他校花气质不减当年。他和我说，本来毕业后我开始计划考研了，但结婚生小孩又拖了几年，现在啊不能再等了，得加把劲儿争取争取，不然以后真没机会了。我追问道，你上学那孩子谁带？时间能安排过来吗？他说，孩子自己带啊，北京到天津就一个小时，平时没课我就能回家，反而比之前上班的时间多，而且我会提前安排时间表，严格要求自己按上面的执行，所以基本什么事儿也不耽误。听张爽讲完，确实挺佩服他的，他没有任生活摆布，而是为自己开辟出了一条新道路。想不被生活踢出局，就要把主动权掌握在自己手里，用力去争取，将自律养成习惯，敢于尝试抓住机会，对未来保持冲劲儿，这样才能过上自己亲手设计的出众人生。严于律己，严于小事，成于大事。如果你在日常小事上没办法约束自己，那么在大事情上，你很可能也不会对自己有高要求。陈述就是一个细节上极其自律的人，无论在拍戏时还是生活中，对自己要求都十分严格。41岁的她是为数不多能把旗袍穿出美感的女演员之一，但你知道吗？刚出道那会儿呀，她也屡遭失败。早年刚拍戏那会儿，她偶然听到剧组导演评价她说：“戏挺好，就是气质一般。”当时她刚从中戏毕业，一听这话伤心透了。但正是从那时起，她便开始严于律己。每一件小事都认真对待，没事儿他就对着镜子练习不同表情的演绎方式，琢磨自己哪个角度更好看，单是一个微笑就能练上百次。对各种美妆产品护肤知识也猛学起来，现在拍戏啊，化妆师都会把口红部分留出来让他自己搞定。睡眠这事儿上，陈述也守时得很，我会注意尽量早睡，按时起床，让自己的身体保持健康状态。每晚他都要求自己必须在11点前睡觉，和朋友出去聚会肯定要在10点半之前离开，因为回家后他需要大概半小时来卸妆和护肤。这些年陈述对自己的要求从没松懈过，瑜伽一练就是近20年，哪怕是剧组早上5点钟开工，他一定在4点就起床做瑜伽拉伸一下。焦虑的时候，他会选择找个安静的地方看书，他比较喜欢看纸质书，这样更能够直接感受到文字表达的情感。按照他的话来说，看书是一个心静的过程，心里踏实了，工作和生活中才会更有精神。从一个样貌平平的小姑娘到如今闪着光的气质女神，这中间经历的是无数个自律的瞬间，每个画面都是一份实实在在的身体力行。没人天生就喜欢虐自己，但你要知道，我们会遭受两种痛苦，一种是来自自律的痛苦，一种是来自遗憾的痛苦，选哪个你应该很清楚。严于律己，坚持去做，将冠冕堂皇的话都用行动来表达，这样别人才会主动为你竖起大拇指。敢于尝试，别让机会在指缝中溜走。可能有人会说，我对自己要求也很严，平时也很努力，但就是一直碰不到合适的机会。要知道，机会不是你一伸手就主动送来的，而且机会本来对每个人就是不平等的，它只出现在那些勇于尝试的人面前。就像是电影《当幸福来敲门》中的威尔，他从一个小推销员变成大公司的股票销售，每一次的机会都是自己争来的。最开始没有任何人支持威尔，连妻子都说他想当股票销售，这想法简直是自不量力，但这并没让威尔就此放弃，他还想再找机会去试试。
他在股票公司门口一直守着人事经理，为争取能搭上话，还谎称和经理是同路人，与他挤进了一辆出租车。车上经理自顾自地玩魔方，根本没听威尔讲话。威尔把魔方拿过来，凭着自己在家经常练习的技巧，把六个面迅速拼了起来。经理惊讶地看着他，第一次对他有改观。当晚威尔回到家后，就接到了人事经理打来的面试邀请。磕磕绊绊通过面试后，威尔获得了六个月培训实习。工作期间，他主动去大客户家里登门推销产品，虽然被无情拒绝，但他因为大客户的关系认识了很多潜在客户，留了联系方式。白天实习工作，晚上看书学习。公司考试那天，威尔很自信地提早交了卷。终于在实习的最后一天，威尔被叫到办公室，董事长亲自宣布他被录用了。人群中没人关注到威尔为什么流泪，但这份泪水打开了他通往幸福的大门。所以说，幸福并不仅仅是用来享受的，还要主动创造机会去尝试，别让它从指缝中溜走。打破现状，每个下一秒都是新生的起点。如果一切都随你所愿，事业有成，家庭美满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没什么在追求的呢？当然不是。安于现状才是你最大的敌人。仔细去想想那些还未实现的愿望，然后去一个个完成，这样才不会在生命尾声留下任何遗憾。茱莉亚·阿尔布的生活就是一个很好的证明。她是一个来自南非的奶奶，人生80岁这一年，她又年轻了一回。80岁生日那天，茱莉亚做了个惊人的决定，她打算开车穿过非洲和欧洲来场自由行。在21岁的时候，茱莉亚就有环游世界的梦想，如今她有4个儿女和9个孙子，老伴儿也去世很多年了。她突然想明白一个问题，自己都这么大岁数了，得赶紧去实现那些心中的梦想啊。我觉得自己肩膀以上是36岁，肩膀以下是146岁，这一次我希望年轻的部分能赢一次，所以就有了这一次早有预谋的雏形。准备工作做得很充足，他去做了体检，接种了疫苗，还给赔了自己20多年的轿车换了减震器和新轮胎，车内新安装了个蓝牙音箱，一切准备就绪，上路出发。茱莉亚开着车从非洲到欧洲，途经了20多个国家，在瑞士他登上了勃朗峰，在意大利，女儿陪她一起在地中海里畅快地游泳。在苏丹，经历了沙尘暴后，却紧接着看到了一群奔跑的骆驼。很羡慕茱莉亚，因为感觉自己老的时候很难会有她那样的勇气。也有很多人不理解茱莉亚的做法，觉得年纪一把还到处跑，折腾啥呀？茱莉亚却说，为什么不呢？难道你觉得我应该在沙发上等死？当然，也有些人也很佩服他，羡慕他能坚持自己的梦想。茱莉亚说了，种一棵树最好的时机是在10年前，其次就是现在。如果你真的有梦想，从现在起就开始努力吧。像呼吸一样那么自然，不需要换算，所以我们相遇在这季节绝不是偶然。仿佛候鸟一样飞过大地，穿越海洋，原来所有情节仔细回想都是种呼唤。感动过的故事，看过的书，经过的地方，遇见的朋友，想念的远方，流过的泪光，听是谁在唱歌，还是你心里的盼望，听是谁在唱歌，是我歌
呼吸一样那么自然，不需要换算。所以我们相遇在这季节绝不是偶然，仿佛候鸟一样飞过大地，穿越海洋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